18日已抵达广州，连夜进行音乐节的彩排，并在微博抛出了2张彩排照，提醒大家随时看着天气增减衣物，见面很重要，注意安全更重要。周深将在今晚的广州草莓音乐节上压轴演唱，连续演唱大约40分钟，9首歌曲。周深现场彩排，周深今晚将会给我们带来歌曲有《浮游》《化身孤岛的鲸》《望》《入梦》《打了崩吧》《粤语歌》《敢爱敢做》《大鱼》《人世》，现场歌迷已到位，蓝海已形成，期待周深出场。《浮游》是感谢专场演唱会的第一首也是首唱歌曲，《望》《入梦》几乎是音乐节和演唱会必定大合唱的歌曲，《化身孤岛的鲸》和《大鱼》自不必多说，打了崩吧可以说是特别适合音乐节氛围的，而歌曲人士是用来炸场的存在，只是没想到竟然有铁肺歌王林子祥的粤语歌敢爱敢做，这是一首几乎全程需要嗨起来的歌，也是用来炸场的存在，更关键的是还没从梦中人出来又要到敢爱敢恨中去，周深你是会来世的，就冲这首歌现场歌迷简直不要太幸福，当然最后还是以现场实际曲目为准。真的线下舞台越来越多，但他的歌唱状态没有受到任何影响，周深能做到这点主要是因为他个人的基础实在是太扎实了，近期以来周深在舞台上的表现备受关注，他的歌曲不仅深情动人，更能够引起听众内心的共鸣，他的音乐才华也得到了众多业内人士的认可，成为了备受瞩目的新生代音乐人，在一次次的音乐创作和演唱中，周深用自己的才华和努力证明了自己的价值，他的音乐风格温柔细腻，深情动人，每一首歌曲都能够打动听众的内心，他的表演也总是充满着自信和活力，能够将场上的气氛炒热，有些人好奇周深为何能获得如今的地位与影响力，相信他们要是看过周深的现场，他们的疑惑应该就能得到解答。最后，今天你在音乐节现场吗？就说一下，昨晚《奔跑吧声带》片首播，你们有看到跷跷板上飞来飞去的特工周深吗？还要赌上职业生涯的肺活量比拼，周深被大家喜欢绝对没问题，以至于在开始前连续呼出好几口气，深深紧张地表示肺活量比现场直播唱歌可怕多了，字幕都打出心态崩了，更是被白鹿等人嘲笑。不过这期真的是周深的高光时刻，笨鸟身份隐藏的好深，你们都看了吗？
先生。